如果爱陈淑英打定主意要离婚，万事成冷战先败下阵。电视剧《如果爱》湖南卫视正在播出，剧中陈淑英在家没有地位，也没有发言权。万事成私下给儿子和妹妹置办房产和商铺，都瞒着陈淑英。想想当年他们从四平方米的小店做到现在，陈淑英陪着他没日没夜干到今天。可是在万事成眼中，他算什么？因家妮出差，姑姑没起床，万事成简单做了早餐，遭到家乐埋怨挑剔。万事成竟然说老伴的懒癌病犯了，越来越不像话，也不起来做饭。其实陈淑英早晨因为头疼所以起得晚些，本想下来吃饭，可是万事成竟将最后一个鸡蛋留给妹妹。陈淑英十分气愤，辛苦的事都是她做，幸福的事都是你妹妹想，我头疼你有关系问过我吗？再也不想忍，万事成了生气离开。妹妹万事美说大哥对大嫂缺乏关心又缺乏关爱，可是万事成却觉得没少陈淑英吃和穿。直到陈淑英委托着律师上门来协商关于财产分割的事，大家知道陈淑英这次是动真格的了。面对律师说的陈淑英有一半财产，他陈淑英有什么还要分财产？万事成愤怒至极，将律师赶出家门，还让律师转告那死老婆子，一分钱都不会给他，他也休想回这个家。更为过分的是，万事成竟然把陈淑英的东西收拾出去，还说什么本来想扔了，但是他这个人重情重义，都给他带过来了，让陈淑英以后不要再回这个家了。陈淑英走后，万事成无聊地给老王电话，人家女儿外孙回来不能陪他，孤单的他四处闲逛，看到小团圆的灯亮着，进去一看，老伴、儿子还有晴天和思妙高兴地在一起吃饭。万事成又尴尬地退了出去。本以为周丽娜将家产卷走了之后，万事成能意识到自己的错误有所悔改，那知他关心的只是他丢失的金条。希望这次的冷战能让他彻底醒悟，期待接下来剧情。